Hello， 欢迎收看最新一集的爷奶自由爷奶服，我是奇君，我是一柔。来跟第一次见到我们的观众自我介绍一下，我们现在目前任职的地方是大兴居家职能治疗所。我们两个虽然都是职能治疗师，但是我们的工作领域是长照对，不是突然间快问快答，对，不是小儿，不是生理，也不是精神，就是比较像一个听起来是三个都有做，对，我们现在是这个社区的治疗师，主要的业务就是到病人的家里面提供1对1的居家赋能，或者是在团体带这些治疗性的活动，也有可能跑一些机构啊，然后去帮他们去做这个个别化的赋能，或者说上课，延伸出来的话，就会是去企业啊，或者是去一些社区的团体去分享一些卫教知识，像身体上面的一些酸痛预防啊，或者是失智症的居家照护啊这一类的知识分享。没错，说到这个卫生的教育这件事情，其实我们也发现在过往的这个工作的过程当中呢，我们也发现一个很困难的问题，就是我们要如何把医学这么难啃的知识交给普罗大众。要不然大家只能去 Google 那 Google 有时候会出现一些错的资讯，对不对？我们因为毕竟有很多的论文，它会有一些就是比较生硬的名词，那一般大众不一定啃得下去。那其实它只要经过适当的解释之后，其实是一个很有时候是一个很有趣的故事，或一些怎么讲思考的脉络跟逻辑有点不太一样，有时候会是一个惊喜啦。而且如果大家常常在滑那个 shirts 啊，或者说在做那个在看影片的时候，我不晓得大家会不会跟我一样啦，但是有时候你就会看到那种把一个问题过度简化，然后给你一个很直接的答案。你在嘴科普的吗？对，我就会头很痛呢就会觉得很难这个有点太去头去尾了。对，然后有时候我自己的爸爸妈妈都会传一些影片给我看，然后里面的资讯可能就是不那么正确。对，所以我们就决定呢要来尽我们所能来帮大家科普一些可能大家觉得有些生硬的题目。对，那首先一开始呢，就先从我们比较拿手的领域开始。你拿手的领域是应该算是睡眠吧，我也不敢说非常拿手。要不要跟大家讲一下为什么你的拿手领域是睡眠？因为我跟齐君会认识呢，就是我们一直在台北市某一间研究所认识的，那我是他的学妹这样。那我们那个研究所有一个很大的研究主题就是睡眠和自律神经。对，所以我们相关研究或是应该是我们也读了非常多相关的论文跟文献啦。那发现有一些文献其实如果经过适当的解释之后，还蛮适合分享给我们的听众跟观众朋友一起来了解一下。我们大概会精选几个我们觉得有意思的研究跟大家做分享。不过还是要先把话说在前头哦。其实呢，这个医学的研究是需要堆叠的。对，所以有时候呢，这个可能宜柔做了一个研究，他发现的结果是这样啊。后来我又做了一个研究，我发现结果是那样，中间可能会有一些违背的地方。那我们能做到的事情就是尽量帮大家选择可能大家目前看起来比较有共识，或者我们甚至觉得很有趣的一些发现来跟大家做分享。因为每一篇的论文或者每一个实验，他们其实都有自己的我们英文叫 limitation， 就它有一个限制在。对，一定会有它当下那个情况无法克服的困难，那还要把它明示出来，以让未来可能如果有这样子的科技可以克服之后呢，我们可以把这个限制拿掉，然后可以有一个更完整的结果。就是换它是堆叠而来的。那我们今天要来介绍的研究是什么呢？我今天你刚才讲那个就是比较多人认识比较多共识这件事情，我非常的汗颜。怎么说？因为第一集我想说就是让大家先慢慢的进入这个领域，慢慢的了解一些就是基本的名词，所以我就先拿自己开刀，先把我自己的论文拿出来跟大家分享。所以要分享你自己做的论文。对，但是要先大家讲就是我们的硕士生，我毕业的时候啦，我那时候都告诉自己，因为写论文很痛苦嘛，然后我那口试也很痛苦，所以我就告诉自己说：“宜柔啊，你只是一个浮游生物，你只是一个浮游生物，草履虫吗？还是扁虫？变形虫 ？OK， 就是这个论文呢，无论它到底是好是坏，是圆是扁是胖是瘦，它都是就是一个产物。OK。”对，所以不用把它写得像世界大众，我们没有要上 Nature， 我们就只是让自己毕业而已。OK， 对，那只要
追求一个研究的脉络是合理的，然后是合逻辑的，是符合一些规定的，没有抄袭别人的，那就知道你可以毕业。对，好，对，刚刚预防针打了很多，大家应该对我打很多，大概打3剂吧，大家应该有听到吧？应该有。那你的论文主题是什么？我的论文主题哇很长来，请说。对，我的论文主题，反正直接讲名字睡眠呼吸中止症集中在快速动眼期睡眠，相较于出现在其他睡眠阶段，会使认知灵活性较差。你听到了什么？我听到睡眠呼吸中止症，听到快速动眼期，听到认知灵活性。你这听觉注意力很好，也不是 ADHD 吗？因为这3个就是最重要的啊，对，实验对象、实验主题跟 outcome 嘛。对啊，那大家应该有听过睡眠呼吸中止症吧？我觉得不一定，大家可能会更熟悉的东西是打呼。对，因为我前几天发现一件事情，就是因为我们想要做这样的题目，然后我想说好，那我就去看一下最近最新的论文有哪些，就发现就是因为我硕班的时候就已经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很红的一个时间了，昨天还是对啊，因为它就是一个很盛行率很高的疾病。对，就是它也是一个黑数很大的一个疾病。没错。对，但跟大家就是讲一下这到底是什么样的情况，就是什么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对，就是我们先从睡眠，就是在你睡觉当中发生的事情。睡觉的时候，对，呼吸发生终止。睡觉的时候呼吸不过来。对，就那很多人听到这个词都会很怕。为什么？因为会窒息。对啊，大家想说老师是我要死掉了，对，睡会死掉，这样就是我就也是喜寿啊，对不对？睡眠呼吸中止症会死吗？不会啦，但当然如果你到很严重，那我不好说，可能是并发症。对，我之前有看过研究说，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猝死几率是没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人5倍。5倍吗？那可能真的有可能，因为我知道它的并发症很严重，还有一些像失智症、中风啊、高血压的并发症在。好，那我现在跟大家讲分什么时候睡眠呼吸中止症，就是你的脖子这块肉，大家摸摸看你的脖子是不是可以拉出大概5公分左右的皮。好像可以拉更多。好，如果你可以拉的比其实脑袋还要多的话，请你小心就是你的这个块的肉皮都太松，你在睡觉的时候，我们怎么睡的？我们躺着睡，对不对？你躺着睡的时候，肉如果太松，没有力气，它会怎么样？垮下去。对，没错，它会伦敦铁脚垮下来，垮下去，把你的气管怎么样？压下去。你的气管被压住之后呢，就会怎么样？断掉。不是断掉。太恐怖了吧！它的气流会断掉，但气管本身没有断，就像你那个吸管压下去，它会压扁一样。对，就是一次呼吸终止事件。它就是阻塞型，大家不用听到那么多。它就会被阻塞住。对，然后你就吸不到气。没错，那吸不到气会怎么样？就是你会肉眼不是肉眼，耳朵会听到，是你会很容易打呼。所以只要有打呼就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症吗？一半啦，没有到全部，因为你打呼可能会是因为你的鼻腔相关的解剖构造，但也有可能是因为你真的发生呼吸中止症。对，然后其实打呼它还有很多其他的原因，但呼吸中止症会是一个成因之一。OK， 所以就是有打呼的人有可能就有睡眠呼吸中止症。对，那有没有可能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人没有打呼呢？有可能。对，就是他可能那个事件发生的时候，但他不一定会因为你打呼就是你的气流跟你鼻腔周围的一些组织产生摩擦嘛，它就有声音出来。所以它说不定一样阻塞了，但它没有产生摩擦，产生声音，那就不会有打呼。所以其实打呼也不能当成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一个必要或者重要条件。假设它是一个打呼，然后你两个都是吐气停住了。等一下啦，反正就是它停住了，你听到它停住了，然后突然产出一个咳嗽声，就会有点像。对，因为它就是堵塞住之后呢，因为你的大脑发现你的身体吸不到氧气，吸不到空气，它就会说完蛋了，这个人窒息，这个人死定了，你的大脑就会把你叫起来。所以它就会从睡梦中惊醒。没错，那这个醒其实没有到真的醒，它就只是到一个浅眠期，然后促使你可以可能动一动，让你重新进入这个呼吸的状态，然后让你的呼吸道畅通。
对，所以很多人会说呼吸中止症的人他为什么睡不好？因为你整个晚上就一直在发生这种堵住了，反反复复，对，没错，然后醒过来，然后又睡回去，半梦半醒间，没错。那如果说打呼这么难观测的话，有没有什么一定可以正确观测到有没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方法？我觉得刚刚那个打呼应该就是大概一半以上都基本上可能性很高，大家就是刚刚说那个咳嗽。再来是早上你起来之后，发现你有口干舌燥、头痛的问题，或是你到一个年纪之后，你发现你的血压很难控制，或者是你观察你的血压在刚起床的时候特别高，但你来之后一段时间还要降下去了。这些都是警讯，对，这些都是警讯。了解了解，没错没错。回到你的论文刚刚讲到睡眠呼吸中止症，然后还讲到快速动眼期，对，没错，大家应该很常听到这个名词吧？你有吗？没有吗？啊，对不起，是我们在做这个领域才会吧？我们是井底之蛙，对不起哈。对对对，以管窥天。那你对这个快速动眼期，你有什么联想词？就是快速动眼期的时候，肌肉会失张。你看你这个以管窥天型，我以为你会说做梦，不是应该想到做梦吗？快速动眼期的时候会做梦。谢谢你。好，反正呢，快速动眼期就是一个我们身体会失张。我听过一个蛮有趣的点，为什么你的做梦的时候你会失张？因为这样子你才不会因为做梦的关系起来梦游或者是动来动去吧。对，因为我听过，如果假设一个拳击手他做梦，他如果肌肉没有失张，他隔壁那个人蛮可怜的。老师失张是什么意思？完蛋了，来那个齐军老师，就是我们人手就算你平常没有在用力，以手为例啊，你看如果你把一肉的手抬起来，有没有？然后你跟他说放松放松，来放松啊放松，然后你突然把手松开，他手不会马上掉下去，对不对？你这样就是有在用力啦，放松。我很松了，好不好？放，好，你看它不会突然掉下去，因为它有一个基础的张力，所以肌肉的基础张力呢会保持我们的肌肉随时可以拿来做动作。那如果失张会怎么样？失张的话，就来你把我的手抬起来，我示范一次给你看。失张，就会长这样子，好，自由落体式，对，完全没有做任何准备，所以我们在进入快速动眼期的时候，肌肉就会完全没有作用。对。就是它是一个自然的生理现象，就算是保护你的一个症状啦，一个状态。是对。那快速动眼期它还有另外一个特征是它做梦嘛，所以你的梦境会特别的鲜明跟有情绪，因为那个 MRI 有发现啊，就是你在做梦的时候。老师，什么是 MRI？ 就是脑磁共振、核磁共振造影，它可以让你看到哪一个脑区特别的活跃，来猜测那个脑区的功能。OK， 就是这个实验的过程啦。对，每个字都听得懂，加在一起听不懂，好烦哦！大家可以去 Google 一下。好，对不起。好，反正呢，这个 MRI 发现，就是你在我们人在快速动眼期的时候，你的杏仁核、AKA 掌控你情绪和恐惧的地方 ，OK， 会特别的活跃。我跟你说，我最近超有感。怎么样？因为我最近在写计划，然后呢，我就每天就拼死拼活，然后就是一直在赶那个结案，就是要投标的时间嘛。然后因为从发布到就是最后要缴交的截止日期，就3天，没有了，有1个礼拜。好，但是我最近就是一直梦到我忘记去做这件事，然后我就会从梦中惊醒过来。好辛苦，那交完了吧？讲完了，就是杏仁核被启动，太焦虑跟恐惧。所以，但是有人说这是一个演化的结果，就是你在睡梦中已经把你这个恐惧、这个惊吓经历过了，所以你在现实中如果遇到，你就不会那么害怕。害怕死了，完全没有用。就意思是他在提醒你，让你身体有个预备，有这个可能性，先准备好。没错，沙盘推演的概念。即便是这样，你也死不了的感觉。可能会死啦，就是被老板的部分。对，反正呢，快速动眼期就会发现它跟情绪啊、恐惧啊，所以你会发现你对于你的梦特别的印象深刻，而且它跟你的不好的记忆有关系。所以做梦都会梦到就是不好的记忆吗？也不一定。如果你如果生活中就是很开心的话，当然也是开心的梦嘛。但有人说，就是不是有人说，就是你的梦境其实分2种，因为我们刚刚说，既然有快速动眼期，就会有非快速动眼期，是就会大家熟知的什么浅睡啊、深睡啊那段期间。那段期间会不会做梦？也会，但那时候的梦比较相较抽象一点。
就是没有那么视觉化，都是一些可能 maybe 听觉啊，或者是意识啊。你说像 Team Lab 的感觉？可以这么说，你要这样解释也是。Team Lab 是什么？等一下，就是进去一个花花绿绿的世界，然后有一些声音，还有一些光影这样子。听起来很像哦，是吗？之前在日本很红的展览，现在是士林科教馆现在也有，对，现在还很红，现在很红，大家可以去体验一下。反正就是不太会有太多的视觉的画面，但快速动眼期它就会是比较多视觉画面的一个做梦，所以大家会比较有印象。哦，原来如此。那如果说就是这样听起来，是不是代表如果常常做梦的人，就心里比较多焦虑或者有很多担心的事，代表他睡眠品质变得比较不好吗？但我们会这样说，就是其实你一个晚上你只要有睡着，基本上都会做梦，只是你记不得或不记得。那记得就代表睡眠品是浅眠吗？还是说其实代表你睡得很好？我会解释是他一定会有深睡期。有些人会觉得说他都在做梦，他都没有睡到，但在整个那个大脑睡眠的阶段来说，你一定要先经历，通常啦，你一定要先经历过深睡期，你才会进入快速动眼期。对，所以以比例上来说，你一定是先经历过了一段时间的深睡期，你才会进入做梦那个期。但如果你会记得那么清楚，可能是因为你做完梦之后会马上醒过来了，所以你会对于大概前几秒钟发生的画面特别的印象深刻。了解。对，那也有可能是你后面的那几期你的深睡眠没有那么的深，所以你会记得前面的梦，也是有可能。对，但那不代表你没有深睡过。真的是很大的学问我觉得蛮有趣的啦。大家有同学请说。老师，那个在书上啊，或者是影片有看到有人在介绍 R90这个东西，然后他在讲说，快速动眼期跟非快速动眼期它的时间的差异性嘛，那就是他会说我们如果在晚上睡觉是睡90的倍数，90分钟的倍数，这样子会比较好。那老师你的论文里面有讲到这件事情吗？论文里面没有讲到这件事情，但 R90我猜应该是一个睡眠周期的数字，就是90分钟。因为对，这同学你这是读蛮多书的齁。对，就是他有些人会说一个睡眠周期大概是一个半小时，但我会说这是因人而异，因为像我本人呢就是2个小时，整整但是120分钟，对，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因人而异的。的另外一个方向就是你要去找到你自己的周期时间，因为你只要睡你这个周期的时间，你无论是1个周期还是2个周期还是4个周期，你醒过来都特别的轻，特别的舒服。OK， 所以要满周期是最好的。对，满周期代表你真的完整的睡一个周期，然后你醒来之后你会觉得比较神清气爽。那平常该怎么做到这件事？你可以去观察一下你自己在什么时间睡着，醒来之后你的精神最好。然后去算大概是多久。好难哦，因为你要知道你入睡的时间点啊，大概你就抓个大概就好，可以实验一下。大家可以在下面留言看看你大概是睡多久。我每天起来都好想再继续睡，我也是，不管几点起来。周末吗？我有时候自己自然醒来，还是想说好想睡。我也这么觉得，觉得自己很命苦。所以我想，我可能周期是有点困难。我觉得读书的时候最好抓吧，我自己觉得啦。读书的时候更想睡耶，但年轻相较比较容易睡得饱啊，有吗？没有吗？还是只有我更这样觉得？我觉得我人生最艰苦的时候就是高中第3年耶。你说准备学测的时候？对啊，那应该是人生最难的时刻嘞。可以这么说。我想一下，大家什么时候觉得你睡眠的时候最辛苦呢？睡不饱。现在，你知道那些当妈的怎么办？当妈的真的更辛苦，根本没有周期可言啊！对啊，没有周期可言，就是4个小时要起来喂奶啊，4个小时就是一个周期。对，但我不得不说，如果当我就是很忙的时候，我只会让自己睡4个周期，因为有另外一个研究我发现，你前4个小时，大家不是说睡8个小时吗？你前4个小时是在处理你的那些代谢废物，你后4个小时是在处理你的情绪跟你的一些情绪的废物。还有这种说法？所以你前4个小时就是代谢废物包含记忆，所以你的记忆其实是有机会被储存下来的。OK， 但如果你后4个小时没有睡饱的话，顶多你情绪变得很差，脾气变得很烂，但你还是有睡饱的。所以那听起来我需要后8个小时。对，后4个小时。没有，因为我情绪很多。你可以分很多天的，你又不是只睡1天。但是我白天的时候会累积很多哎。你真的是，你有考虑过吗？脾气要不要改一下？对吧？
好，那日本那个刚刚说快速动眼期跟非快速动眼期，这样有稍微搞清楚了。对，第三个名词非常的困难，哎呦，认知活动这不是应度吗？该是启君老师你的专业吗？我现在就是要装傻，我才能问你啊。请问什么叫做认知活动度？那其实是我那时候跟我的老师讨论灵活出来的度吗？活动度灵活性、灵活度，大概差不多啦。 OK，但我那时候真的是比较像是跟我老师讨论出了一个词啦。你们自己的操作性定义。对。那我印象中，我会把它比较贴近于我们在认知功能当中的执行功能相关的东西。OK， 那为什么不写执行功能？因为它没有那么直接到因为执行功能它是一个有定义的东西，是，但我们不想要它直接连接到现在已经有定义的东西。so ga， 对，它会有一些争议在，不如就我们自己操做出一个东西，然然后我们自己去解释它。对，它比较接近执行功能，比较像是我们在逻辑推理呀，然后再还有什么啊？等一下，执行功能。动用你的工作记忆去处理一些事，差不多。对，所以我的实验里面就会有很多测量认知功能的一些我自己找到的评估工具。因为是硕士生，所以没什么钱，所以我就是自己去找一些免费的资源。因为是硕士生，所以大家也不要太介意，也不要去查到底是哪一篇论文，也不要去也不要压力这么大吗？不需要吧，不需要。对，反正就是我们去观察到，反正。综合起来，就是我们发现呢，就是因为刚刚说快速动眼期，你的张力会比较低，对，所以照理说，你这样想起来，其实就比较容易发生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因为你的那个肉就会压在跟下面。没错，因为它没什么张力嘛，对不对？没力气，对。那我们就在想说，有没有可能它的总体的那个呼吸日渐很少，但它都发生在快速动眼期。那这样子的人会不会他的执行功能、他的反应啊、他的逻辑推理啊、他的工作记忆会不会比一般的还来得差？对情绪相关的处理啊之类的。结果会吗？我自己的论文当然说会啊。所以做出来的结果是有影响，是不是？还有一个还是数据还不错，可是也有可能是因为毕竟还是一个硕士生，所以我们的数据没有那么的漂亮跟多啦。我觉得而且这个研究在应该说这一类型的研究在国内外其实蛮多的。我那时候在写论文最崩溃的一件事情就是我发现好多人都在做类似的事情，然后就会对自己非常的怀疑。应该是很多人在做，代表这件事很重要，跟大家有共识啊。也有可能是因为毕竟认知功能相关的评估工具很多，是连这一类工具的论文都不是那么的怎么讲稳定吗？所以我觉得相关的研究也会继续推陈出新啦。了解。所以反正大家不知道听完之后，对于睡眠会不会觉得更喜欢呢，还是更害怕呢？我觉得很有趣啊，就是大家对于就是不熟悉的领域，或者对于刚刚你说的这些，你看你一个标题，我们就可以了解那么多新的名词，大家也可以对这件事情有一点点深入的了解。没错。所以我觉得今天这一集其实也蛮久了耶。有同学要发问，请说。那我还要继续问吗？你问啊，老师，那你的论文里面有提到，就是你为什么针对我的论文？你是给我口味啦？口味老师就是要讲你的论文啊。好，我重问。我是应该发个那个文件给你，口试委员。没关系，你可以问。你要买蛋糕给他吃啦。对啊，他就是没有吃蛋糕，还是问那么多问题。他今天感冒，是个服猫热饮。老师，你的那个论文内容有没有提到说，就是我们自己有没有什么认知训练，然后对于我们的睡眠是会比较有帮助的？真的太高估一个硕士生了耶！真的哦，已经是另外一个题目了。对啊，而且它应该是一个你要去你问治疗师可能可以，但你问一个硕士生可能有点困难。但你要说认知训练呢，我想一下，看你是谁。因为你讲到那个认知灵活度嘛，所以我就会好奇说，那我自己就是我们平常一般人自己是不是需要有一些什么认知训练，然后可以更帮助我们的睡眠？既然你是在一个睡眠的题目、睡眠的集数来讲，大家是睡饱啊。睡饱会是一件很重要的事。他说你这样前4个小时干嘛？把你的记忆巩固好。同学要问的是有没有什么训练的方法让自己可以睡得更好？要这么，我想一下哦，什么训练的方式让自己睡得更好？我们可能需要再录一集全新的。对啊，因为太多了。这同学很好学，真的是老高系列。对，我们下一集会再跟大家详细说清楚。无限的下一集，我最喜欢这种感觉了。
好，希望大家对于我觉得我今天解释了蛮多大家可能听过但不见得那么了解的一些睡眠名词啦。对，也有可能可以稍微厘清一下我们对这些事情的定义跟看法。那我觉得也可以补充一下，为什么睡眠呼吸中止症这几年那么多研究在聚焦这一块，就是因为它其实跟刚刚说中风、高血压，然后跟失智症也有很大的连结。是，对，所以包含上动物的实验也是，有很多他们会让老鼠睡不着，故意把它叫醒来，然后好坏老鼠嘛，好，然后一段时间之后，让它跟正常睡眠的老鼠去比一些行为实验，然后真的发现，睡眠中断的老鼠它的表现比较差，所以就可以由此可知，你睡不饱真的会影响到你的日常表现，这样子。对，所以这是个很重要的议题了。没错。而且它那个叫醒方式真的蛮狠的，怎么样？让它缺氧。你就是要模拟睡眠呼吸中止症。没错。其实这样，现在动物模型其实也都蛮成熟了。好的，希望大家有跟我们一样很兴奋的在对于这些研究的议题真的滔滔不绝啊，对不对？如果大家对于睡眠有什么问题的话，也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们。没错，然后我们会再做一集来跟大家说清楚。已经在第几集了，数都数不完了。好啦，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边啦。感谢今天怡柔来分享她的硕士论文，也感谢我们的话外同学勇敢发问。大家如果有任何问题，都可以在下面留言给我们哦。那我们就下次再见，记得赶快下面的那个那个叫什么？按赞、订阅、留言、小铃铛，是讲的很不熟悉哦。记得要开起来，不要再闹了。我们做的那么认真，对不对？那么有趣的话题。好啦，下次见喽，拜拜，拜拜。